底妆工具怎么选呢？今天是粉扑篇，1号选手Solon舒芙蕾粉扑，2号选手是Solon的新品深粉扑。1号选手舒芙蕾粉扑，它的气孔很细，不会带走你多余的底妆，轻拍上脸就可以有雾面的妆感，整体效果也看起来比较轻薄。2号选手深粉扑，最近很红的新品，它的材质很软 Q， 碰到水之后它会大1倍，上在脸上超舒服，它的妆感会像是透亮的光泽感。结论：想要妆感轻薄有伪素颜妆感就选舒芙蕾粉扑，想要妆感有水润光泽感的韩系水光肌就选深粉扑。这样你们会选了吗？话题彩妆都在DT Store 买哦。